用水杨说是为一年提鼎祝谢，所以咱照伊的关心，咱来感谢咱的主上帝，咱来祈祷。水杨说现在我照伊的命令摆设这个宴席，为着要纪念伊永远的祭司，替阮死，替阮赎罪。我强逼求你找圣神来圣圣洁，阮也圣洁，只会摆伫你面前所想所的饼甲果汁，予阮接受只的对神，无论伫你的身躯，成做一体甲宝贵的新生命，对伫你恩典的帮助，会通成做阮属灵的朋友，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，通荣耀伫个性命，奉主耶稣基督名。主耶稣讲，这个是我的身躯，为着恁靠怀的，恁行安尼来纪念我。这个是主耶稣基督的身躯，为着咱靠怀的。人常常拢伫咧保全家己，惊家己是无牺牲，惊家己吃亏，总是耶稣基督诞生，给咱做一个模范，为着听。伊欢喜拍法，伊家己就是很强的守将。
耶稣基督为了咱破坏的肢体，吃落了后，咱是当初变做同一体，同一体。
伫厝诶面前讲，咱是一家人。结连成做你永远国度的护庇，上帝啊，我有机会继承你的国度，我有机会伫永福教会，大家人三脚牵手，画面下面，我咧起造一个上帝听的国度，上帝听的团结，伫这个所在，然后我活伫中间，每一个人有空间土地，每一个人唔是干那大家消费。是每一个人来遮拢一个贡献，一个付出，三款待，愿主的恩典伫我的中间，各做名。阿门。